你看这个外景啊，你看这个水管里边这个水都结冰了，是不是？哦，你能看出来哦。哎，对，这里边肯定是内积结冰了。哦。走，看看里边。用户描述这个空调出风口无缘无故的结冰了，并且过一段时间呢还漏水。这大冬天的结冰正常吗？咱先通上电，不开机，观察一下这个空调。通电之后呢，过一会儿我们发现内积结冰了就。这种呢是定频空调的一个常见故障，就是通电没开机，外机就在工作，就是我指的这个件坏了。这是继电器内部触点粘连，关机之后呢，依然给压缩机供电，所以我们现在把这个配件更换就可以了啊。用吸器把这个吸出来之后，然后更容易更换一些。干这种活儿就是人工大于配件呀。你看这个小东西其实并不值钱，几块钱对吧？但是维修下来维修费也不会太低。通上电不开机，看一下故障是否解除。哎，好了，压缩机没转，试一下，然后再开机试一下制热好不好用。那这次维修过程就完成了啊。刚才更换的这个配件呢，就是这一个叫压缩机继电器。像类似这种的继电器，还有电负热继电器、风机和自动阀线圈的继电器。那么咱修空调呢，除了要认识空调的各个部件，还要认识线路板上的这些元器件的作用。你像常见的接收器，它的引脚和分类怎么来辨别？还有变压器，那一次绕组、二次绕组，如何测量这些绕组的组值？还有你像传感器等等吧。包括空调制冷的基础知识，像制冷制热的原理，这些呢都需要咱去学习。这本书呢就是讲解空调维修的，大家想学习空调维修可以去看看啊。